高中生涯充满了快乐的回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彭俊彦，我旁边是我队友，我是林依然，后方是我们那个读书地方，我现在带你们去瞧。这除了我们上课之外，练球之外，这也是我们吃饭，然后看电视和讨论的地方。现在为一期介绍我们的高三毕业的7位同学。就是大家都就是我们班嘛，就是只有7个人啊。然后考试的时候大家都坐得很远啊，所以就是要作弊的时候就比较有一点难度。谁工作最？苏国璋啊。来，国璋帮你接了专访一下。就是打球之外还是要读一点书啊，这样未来才会比较有出路哦。谁工作最差？功课哦，差不多，大家都差不多。他讲这句话最有公信力，最有公信力是啥？功课最好，功课最好。那老师可以出个题目，就这个题目来，好，大家出来，来解答一下。可以吗？那你知道球员嘛，他们本身有本身特质在，那我们也依他特质来做教学啊，不然你一些墨守成规的说法，他们太封闭了，反而不见得好。所以我们上课之后喜欢启发他们啊，越这样是如此。那这一班你觉得谁最调皮？这班最调皮的应该是吴生辉最调皮，最活泼最好动，要不要请他来说明一下？来。大家好，叫我陈辉。为什么调皮？没有啊，就老师在上课的时候，我会这样摸东摸西啊，然后人家上课干扰他、啊，然后就大声大叫啊。是的。就是然后在上课啊，然后在写字，我这样，干嘛啊？我这样叫他、啊，要不然就是老师上课上那，老师这样子啊，老师会被吓一跳。几岁一听大家会被吓，这是我们睡的地方，然后现在睡觉的是1年级的。我们现在1年级越来越夸张了，学长在访问才可以睡觉，给我趴着。想镜头哦，等我访问完再起来。然后这是我们的球队的那个衣柜。这是这个吴胜辉的衣柜，看起来蛮整齐的，鞋子很多。Nike 对他太好了吧？篮子2个，还长篮子哎，还算整齐，真的不要看，真的很乱。然后这个助攻王啊，彭俊彦的，看个性就是干净，所以才拿到助攻王。好像我那比较脏，所以拿不到助攻王。然后现在是林立人的衣柜。他超爱杨丞琳，然后这个海报，就是他的包包啊，很乱啊。杨树拿着，他每天睡觉的时候都拿着那边亲呢，这边嘴巴会快臭了吧，对不对？你在说我们？这是我们睡的地方啊，然后这是杨树的东西啊。太恭维了啦！杨树都超乱，老大，3年级的旁边都可以放东西。太恭维。然后这是3年级的床，这是睡的地方。然后有时候啊，睡一睡呢，1、2年级会打呼啊，起来然后突然做俯卧挺身，就说教练不要再练球了，好累哦。然后杨树打呼最大声的了，每次都被学弟打，然后就说再读。还有彭俊彦哭神，然后就是冷气开关都是冷气超冷的，跟那停尸间一样，5度它开到最大，每次都冷死了。现在学弟很多人会感冒，然后有时候杨树喜欢打棒球啊，
这边打棒球，然后就打一打，脚踢到那个床脚那边，然后指甲翻开，然后超好笑的。除了教室和宿舍，每天吃饭时间一定准时报到的餐厅，还有每天练球时刻绝对不能迟到的篮球馆，都是他们高中生活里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盖这球场之后啊，就是大家都比较不会受伤，因为之前在那个室外场地嘛，就是场地凹凸不平啊，然后就是假如我刚下过雨又会滑滑的，然后就是如果防守一个不小心就会拉到大腿什么的，然后就是这些球场就比较不会有这种问题，然后就是大家可以安心的练球。这有盖了这个体育馆，又有灯亮那些啊，就很好传球那些，比较不会死危险的。在室外练球的时候，就投完就是结束啊，教练都走了，然后只剩几个人留下来，像灌篮啊，都可以做一些灌篮跟那个投篮的动作。然后我们在比啊，就最输的，就是外面比较暗嘛，然后最输的就是投输的人就要脱裤子这样跑在外面的操场。然后盖这个体育馆呢，就是投输的时候有十几台监视器在照着你，都不敢脱裤子，都要改那种买饮料啊、请吃饭啊那种惩罚。